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各位好朋友，很开心我们能够从我们的自己的人生，也从整个我们的家族，或是我们的教会的整个历史当中，看到上帝奇妙的作为、荣耀的作为、大能的作为，让我们从我们自己和我们整个团体的历史当中，我们越加认识上帝是信实、有恩典、又可靠的上帝。诗篇106篇1到12节，你们要赞美耶和华，要称谢耶和华，因他本为善，他的慈爱永远长存。谁能传说耶和华的大能？谁能表明他一切的美德？凡遵守公平、常行公义的，这人便为有福。耶和华，你用恩惠待你的百姓，求你也用这恩惠纪念我，开你的救恩眷顾我，使我见你选民的福，乐你国民的乐，与你的产业一同夸耀。我们与我们的祖宗一同犯罪，我们作了孽，行了恶。我们的祖宗在埃及不明白你的奇事，不纪念你丰盛的慈爱，反倒在红海行了悖逆。然而他因自己的名拯救他们，为要彰显他的大能，并且斥责红海，海便干了。他带领他们经过深处，如同经过旷野。他拯救他们脱离恨他们人的手，从仇敌手中救赎他们。水淹没他们的敌人，没有一个存留。那时他们才信了他的话，歌唱赞美他。诗篇第106篇告诉我们，我们要赞美耶和华，要称谢耶和华，因他本为善，他的慈爱永远长存。这是我们对上帝一个最普通的，而且一个最基础的认识。我们身为上帝的儿女，有的时候我们会感觉到，我们也不太想祷告，甚至也祷告不出来，因为生活中实在是看不到上帝祝福我们的慈爱，实在是经验不到上帝帮助我们所给我们的人生的顺利跟平安。但是诗篇的作者说，不要眼光那么浅短，要思想上帝在我们现在的人生的当中，并我们祖先的历史的当中，他的作为是何等的奇妙。因此我们要赞美他，我们要来称谢他，他的慈爱是这样子的美好，我们要继续的依靠他而活，而来侍奉他。反而我们不要像我们的祖先，在蒙了上帝的祝福之后就离弃他、违背他，以至于上帝向我们的祖先发怒，如同诗篇第106篇第6节所说，我们与我们的祖宗一同犯罪，我们做了孽，行了恶。我们的祖先、祖宗在埃及不明白你的奇事，不纪念你丰盛的慈爱，反倒在红海行了悖逆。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不要因为一时的不顺利、一时的困难，我们就对上帝失去了信心。虽然我们的信心就是这么样的软弱，就是这么样的摇动不定，只要生活中稍遇不困难，我看我们基督徒大部分都很容易就怀疑上帝的慈爱、上帝的能力和上帝在我们人生中要继续带领我们的应许。但是从整个以色列基督徒的信靠上帝的历史的当中，我们就知道
上帝一点也没有忘记他的百姓，他仍然在他百姓受苦的当中坚持要带领他们，反而是上帝的百姓常常对上帝的信任、信心、信靠太薄弱了，以至于稍有不顺就发怨言，就悖逆，惹上帝的愤怒。上帝何等希望我们对他的信靠是稳固的，是坚定的，而不是薄弱的、摇动的。我们要思想上帝在我们的生命中不是好像一个不稳定的朋友，一个做事很不信实的一个领袖，他是非常非常信实坚定对我们的关系，他信实坚定到一个地步，天父上帝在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也乐意将他的儿子耶稣基督钉死在十字架上，使我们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得着赦罪的恩典，使我们跟他建立美好的做上帝儿子的关系。上帝是这样子的坚定，不会忘记他的应许，不会放弃他要拯救我们的心意。那么我们也当如何的按着上帝在我们生命中的坚定的慈爱、坚定的带领，我们也要艰辛的来信靠他，不要因为一些的困难而离弃了他、背逆了他、远离了他。从今天的经文让我们看到上帝非常的信实，有恩典，有能力，但是我们这一些信靠上帝的百姓却是非常的软弱，很容易悖逆上帝，很容易离弃上帝，也很容易因为悖逆上帝、离弃上帝又不听上帝的话而遭上帝对我们的愤怒跟惩戒。那我们到底该怎么办呢？我们实在是很软弱，也没有办法。诗篇106篇第八节说，即便我们软弱可怜无药可救，但是上帝的大能也包括把我们这些软弱可怜无药可救的人把他再一次的带领起来。不是因为我们很有能力，我们很刚强，不是因为我们潜力很大，不是，是因为上帝的慈爱、上帝的恩典、上帝的能力大过我们的软弱，大过我们的悖逆，大过我们摇摆不定的信心。第八节说，然而他因自己的名就拯救以色列百姓，为要彰显他的大能。感谢上帝，在人看起来我们自己真的是不配也不能跟随上帝，但是天父上帝在主耶稣基督的救恩当中又差遣圣灵住在我们的心中，帮助我们一个灵性极为软弱薄弱不可能跟随上帝的人，在圣灵的大能，在主耶稣拯救的大能、恩典的大能里面，我们仍然一次一次从软弱中再一次的被上帝苏醒，被上帝呼唤，可以来到上帝的面前继续的跟随他，使我们能够在上帝的面前虽然软弱，也能够像诗篇106篇第12节所说，那时他们才信了他的话，歌唱赞美他。亲爱的弟兄姐妹，
我们虽然信得很迟钝，信得很摇摆，信得很不讨上帝的喜悦，连我们自己都觉得我们自己很软弱，但是爱我们的上帝，他有耐心，他有能力，让我们至终知道上帝的信实，知道上帝的能力比我们所想象的、所知道的更加的可靠。那时，也就是这个时候，我们可以信靠上帝的话，而且我们会很自然的歌唱赞美他。爱我们的天父，他是何等的奇妙，他能够带领以色列的百姓，今天也能够带领你跟我，至终在我们的人生的里面明白上帝所应许带领我们的话语都是信实的，都是可信的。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爱我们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我们信心好软弱，我们对你的认识也非常的肤浅，我们要跟随你有很多很多的挣扎困难。主啊，我们感谢你，你不听我们的抱怨，你也不计算我们的软弱，你总是耐心的，而且有大能大力的奇妙的把我们带到你的面前，让我们知道你的话语都成就了，都应验了在我们的生活的当中。我们感谢你，我们这样祷告，求你垂听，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